给你们展示一次我的刀妹，都嘲讽我的刀妹是鬼见愁，我也知道自己刀妹几斤几两，但是有一点我是绝对不会承认的，就是我刀妹对线还是没问题的，我只是不会用刀妹打团而已。这个说法你们应该承认吧，对吧？我刀妹对线说实话一般来说没什么大问题，只要对面只有一个目标，我的大招和异能就能中啊！一打团人一多完了，不知道该打谁了，就处于一种懵逼的状态。所以我知道我的刀妹不强，但是也没有菜到那种就是鬼见愁的程度，最起码这个异能我是懂的，对吧？第一段E放在对面身后，第二段的话直接点，这样大概率是能中的。至于连招我也没有研究过，反正是残血 Q 上去大招 Q 一技能 Q， 只要你技能能中，刀妹在中路对线是无敌的。当然你别光顾着冲啊，对面有可能是故意卖破绽打野来抓你的，像这里我们直接 Q 兵过去打一套，哎，再 Q 回来，他能拿我怎么办？你告诉我，这里我靠这么狠的吗？以前我天天拿 Michael 折磨别人，现在轮到我被折磨了。但是问题不大啊，刀妹这个英雄走中路带海妖，前期就算零杠三，只要我们技能中了一次他就得给我回家。昨天我玩亚索一技能大招我全躲了，然后被刀妹 A 死了。所以说啊，刀妹满被动尽量别惹他，他根本不需要技能中啊，只要满被动跟着 A 你啊，你是绝对打不过的。当然我用的是亚索，你看这一波对吧，他看我血很少压我没用，被我瞬间送回家。永远不要相信刀妹的血条，只要技能中了你就得给我回家。然后这里凯隐搞事情啊，我为了救他啊，我冲进来打，结果他反手跑路了啊，这边的话我也得闪。这一波对吧，凯隐毫无理由的出来跟皇子打，导致我被打了个闪，没办法我必须得过来，不过来死了又怪我。这里上路打架我想偷袭这个卢仙的，结果槽里有个眼，我们把他逼走去正面啊。这里的话你看好了，这个凯隐我大招中一下，哎 Q 过来 A 一下，我 W 我再 Q 过来，你看这个凯隐他在干什么，是你跟凯南要打架我来支援，结果你们两个人跑了。这种打野是最折磨的，你不管他吧他送完了就怪你，你要是管他吧他把你卖了，搞不懂啊，真的搞不懂。这里我召唤我的日女啊，这边的话一闪啊没指到，没关系，定住帮我们扛下塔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版本啊日女还挺强的，水银鞋把这个阵型一删除对吧，日女感觉最起码他看人的话对面是真跑不掉。然后这边团长看好了，我这波刀妹打团没有问题吧，直接行云流水收掉奶妈，这边的话继续追，我们 A 两下他闪现了。这里的话卢仙我哎，这个一技能怎么回事，妈的这个自动锁敌锁皇子了。这边的话我们 Q 一下 Q 兵回血，再 Q 一下再 Q 过来，怎么说嗯，这刀妹很菜吗？不说绝活哥吧啊，最起码是个正常刀妹。我都怀疑你们那种剪辑视频看多了知道吗，我但凡失误一下那全都是说我下饭的，我学的只要是人他都会有失误吧，对吧？你像我的视频我上班没时间细剪，所以一般来说对吧我都是乱剪一通啊，透析五分钟然后就放出来了。确实有很多失误的镜头啊，我想剪掉但是忘了啊，没看到，再加上以前刚开始做视频对吧，粉丝少啊，没在意，现在粉丝稍微多一点了对吧，再剪也晚了，都心知肚明了，没必要装了。像这把啊，我发誓啊，刀妹我真的没有乱剪，不管是失误还是不失误我都放出来了啊。你评价一下这刀妹真的很下饭吗？我直播打这一把的时候水友都说啊，这个刀妹玩得好，弹幕里说的啊，弹幕里不是我说的啊，弹幕里说的，所以我才会专门当素材发出来。因为刀妹我首先玩的不好，我也没法教你们，我之所以发出来呢就是因为水友啊在弹幕里说我这把玩得好，所以我就发出来啊，改变一下你们对我刀妹的看法。像这波团我觉得打得还不错呀，对吧，这不挺好的吗，一看就是有熟练度的。虽然说我的E技能放得不好，但是我该打谁我还懂的，对吧，意识方面我肯定没问题。你像这里对吧，我能让他们进来吗？那必须得把他们堵着，为了我队友安稳的拿龙，好吧，我直接卖掉自己。虽然我又E空了，但是我很关键，好吧，一个拖三个，在我们打野阵亡的情况下，我们三个人把小龙拿了，还是在对面五个人手里，我一个就拖了三个，你说一说对吧，换了其他人他能这么干吗？也就只有我啊，为什么我能上分，因为我满脑子都是团队，从来不会计较个人得失。因为你独来独往啊，只顾着自己，回头坑了啊，你肯定是被喷的。只要我们团队一点，哪怕后面对吧被对面翻盘了，队友也不会喷咱们。然后这里的话我们用三狼去被动，直接拉住W 打上伤害，然后等一下我看看，哎，我在 Q 谁啊，我在 Q 皇子，收掉皇子往前走，一技能一 Q 接 E 收下这个卢仙。这边的话泰坦残血过来 Q 技能收掉啊，吹包 Q， 怎么说是不是思路很清晰。这边泰坦落单我们直接过来E技能触发耀光，然后 A 一下对吧，再 A 一下，提前在草里放眼，因为泰坦他肯定要往这边跑，我们跟上来拉住 Q 技能，你看对吧，看到了没，我连插眼我都预判对面怎么跑了，这就是意识知道吗，对面还没跑我就已经知道他要往哪里跑，并且提前插上了眼。
所以你们还得学，知道吗？什么时候能像我一样，对吧？这大招啊，是正好我扔的时候，他译过来了，这没办法，只能说瞎猫碰到死耗子啊，并不是我放歪了，确实没办法，对吧？我正好大他的时候，他正好按译了，那我能怎么办？最后这边的话，我们猪在比赛啊，被黄子收掉，然后这波的话，对面在上面，我们来包，我们不着急啊，让辅助先上，但是这边这个侠怎么大招先手啊？我先进来把这个沙弥拉杀了，正面的话，凯南开的很好，我们先过来 Q 过来，直接 A。先把这个奶妈给他切死，这边泰坦的话把咱们控住了，我们一技能拉住，我 Q 过来，我 A 死你。这里泰坦闪现不用着急，草丛盲视野拉卢仙 W 叠上被动，我们 Q， 我操，对面好多人。这里继续中路，我们一技能拉过来，这边我刚要上，泰坦直接开大招，好的，骗个大招，这个大招很关键，记住了啊，是个伏笔。如果这个大招他没交给侠了，这一波侠就被秒了，所以相当于我救下了侠，这功劳不就来了吗？这里皇子金身啊，我们预判一下，没预判好，大招直接放 Q 过来，看情况放个金身躲下伤害。不过刀妹到后面啊，感觉伤害就没有那么爆炸了。这个英雄成长性还是不行，典型的前期很猛啊，后期的话有点乏力。所以玩刀妹的时候啊，看队友的战绩啊，能有帮你兜底的你可以浪啊，没有兜底的千万不要浪。我玩刀妹最大的感想就是，不管前期怎么顺，后期一波打输直接被翻。所以再怎么顺也要看队友的发育。如果人头都在你身上，就你经济高啊，这个时候你就不要瞎鸡巴浪了。然后这边皇子复活甲一个一技能压起来 Q 死，这边最后一波我们家蓝凯直接冲泰坦，还可以啊，一套打了半血。说实话啊，顺风的这个凯隐打肉还行，反正比杰强多了啊。昨天我玩杰四杠零，我去抓中路那个亚索，他零杠二，但是出了护甲鞋，我一套技能对吧，三花巨顶中了两个，并且也 A 出被动了，就是打不死这个鞋的。我觉得改的有点离谱，如果说坦克对吧，穿上有效果就罢了吧，脆皮穿上它也有效果。所以我建议改成啊，按生命值来，生命值越高，这个免伤就吃满。低生命值的英雄不要给他这个物理免伤，这不就平衡了吗？让那些勾八 AD 都出攻速鞋。